128可以的，128可以的。妈妈，你11就有拍好不好？不是，就是要拍。我说你的11就有拍好不好？已经拍很多了，不用。是好酸的。我操！对，这个大。没了。大户，你这个大户，超有钱的。这个大概要2、3万的这个。这个。哎。因为都大胖。这是两家是同一间吧 ？PK 哦。哎，妈妈。解析度。刚翻译完压岁钱就没了。解析度回来了，解析度回来了。年终奖金都没了。